哇塞，欧豪，你这裤子怎么那么紧呢、啊？哇塞，哎，怎么一个牛仔裤能穿得这么紧，跟健美裤一样？崩破了，这是真的吗？这生蚝吗？这生蚝、嗯，因为听说浩哥很喜欢吃生蚝。浩哥还有小雅呢，是吃这个海鲜的绝对的专家，我们请他们鉴定一下。哇、哦，好腥啊！你拿叉。好，王浩号称是生蚝界的王母娘娘。什么娘是？哎呦，肯定好，这可能跟您平时吃的生蚝不太一样，还不错。不是，关键我还是比较喜欢吃那种生的，喜欢吃生的。带了生的来了吗？熟的。要不就是这样，打俩球。好，如果你能获胜的话，那就有生的，管量管够的生蚝。对，怎么样？好，加油了，欧豪，来，站起来。哎呦，这个孩子特别可爱，一拿着乒乓球他就得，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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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熟对不对？这个你见过对不对？这是谁用的拍子？不习惯用话筒。对，是爸爸呀。好，说一下，现在是这样，王浩呢、啊、拿儿子的吉他，哎，就这个好，吉他、这个、好。对，你看这个对他来说就是一个乒乓球拍嘛。对对，那还有弧度啊，你瞧这不行，那这样还是很厉害。哎，你看输了1-0，三个球啊，到抽球！哎呀！好，我们再来一个啊，把那边的生蚝准备好。哟喂，这边上1-1，难度不够，韩哥啊，还不够啊，还不够，还怎么样？还想怎么着？你觉得拿哪个？我觉得他能不能边打球边吃生蚝、唱歌，边唱歌，对他们来说太容易了。人家哎，我觉得他应该换上你的裤子，应该就拿好。也不知道哪进的货。再来啊，咱们能激烈点吗？就那个。以前邓亚萍那种，得抽球啊，对，抽啊，站，扣杀，有大拖的，哦，站 ，Oh my god！那个海苔不高兴了，明明是我的琴，为什么要这样？哎呀，应该的啊！好，输了以后，现在就到那边，生蚝，品尝生蚝了，管够。那个不止带了一打，而且全都是从澳洲专程空运而来。哇，那些，请您品鉴。走吧，小朋友就能吃。好，我带他们去吃吧。好。王浩，你稍微给我们留几个啊？我们都没吃的。带上一个小龙虾呀，幸福就是恰恰恰，天天带你恰恰恰恰，天南地北恰恰恰恰，路宽两面绿豆沙呀，放假就是恰恰恰。来呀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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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师傅撒尿收不到，双呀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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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天热就要喝一口。来呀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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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天天美食不打烊。